此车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各位旅客请注意，第一月台即将进站列车，20点49分开往潮州1434新自强号列车。分次本次列车乘票的旅客请勿上车，使用悠游卡、一卡通、电子票证以及定期票的旅客，请您不要上车，以免被加收50%票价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第一月台即将进站列车，20点49分开往潮州1434新自强号列车。分次本次列车乘票的旅客请勿上车，使用悠游卡、一卡通、电子票证以及定期票的旅客。使用悠游卡、一卡通、电子票证以及定期票的旅客，请您不要上车，以免被加收50%票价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第二月台 A 侧即将进站列车，20点50分开往台中386次新自强号列车。分次本次列车车票的旅客请勿上车，使用悠游卡、一卡通。